果然呢，第二天就是一大堆警察等在教会楼下，去一个抓一个，去一个抓一个，包括跟着大人一起去的小孩子。警察会当着小孩子的面殴打他们的父母。其实那一天呢，我们都觉得可能这一次我们就要失去教会了。大家好，我是瑞婷。我在以往的节目呢，其实都一再提到，我是因为在中国接受到迫害，然后呢逃往海外，先是在台湾暂住2年，等到美国的签证以后呢，进入美国申请了庇护。但是呢，就有一些观众呢就会问说，瑞婷可以讲一下你在国内的经历吗？然后我才幡然醒悟说，对哦，因为我之前其实多多少少有接受到一些访问，不管是中文还是英文，所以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我似乎在不断的重复我的经历，然后我就疏忽了，我好像是不是没有过在我的频道上比较正式的跟大家介绍我的经历。也有朋友呢就跟我说，瑞婷啊，其实关于一个基督教的媒体，现在真的是还不多如果你的频道呢能够多多分享一些在中国的教案，帮助更多海外的人认识到中国家庭教会正在遭遇的迫害呢，那就太好了。那我就想说，那不如就从我自己的经历，我们教会的经历开始讲起。我是16岁的时候呢，跟我爸爸一起，然后进入教会，然后受洗成为一个基督徒。那成为基督徒不久以后呢，我就从中国的公立学校辍学回家。之后我们教会在办学校、大学以及神学院，那我就参加了教会的大学的学习，后来又成为神学生。当时呢，我刚刚到教会的时候其实是觉得很奇怪，因为我理解的教会应该是 church， 有一个很大的 church building， 对不对？可是为什么我爸带我去的教会竟然在一栋写字楼里面，窄窄的小小的？然后我才听到家庭教会这个词语，意思是中国政府啊，他会要求所有的教会都要在他名下注册，那么受政府的监管。可是我们认为信仰是自由的，我们就是在自己家里的客厅聚会，这个叫做家庭教会。但我们的教会呢，因为人比较多，我们的客厅坐不下，所以我们就租赁了一个更大的 space， 更大的空间。但这依旧是我们的私人场所，我们是做我们自己的私人活动，那这个就是家庭教会。然后我第一次近距离的接触到政府对我们的迫害呢，是在6·4的时候，我在教会的群里面看到说我们的牧师被带走。我当时好紧张，因为我身边从来没有经历过这样的事情。我想说这是为什么？可是身边的大人就很自然说，因为这是6·4。那这也是我第一次开始知道什么叫做6·4，因为我是95后1995年以后才出生的人，所以6·4对我来说其实是一件很遥远的事情。我从小到大家人也不太会去提及。那另一件让我印象深刻的事情就是，每当我们圣诞节想要去租酒店的大场合，我们要排练话剧啊，又有圣诞节的活动，那么门口可能都会拦着警察不让我们进。教会有很多长老、执事还有牧师，他们都挡在前面。我觉得那个迫害离我是很远的。那直到我们教会开始办学以后，我开始在教会学校学习呢，政府当然是不容许有什么教会在办学校的嘛，那么就会3天2头有政府的或者是警察的人来看我们。你要说心里紧不紧张？当然还是有一点紧张，可是呢，每一次这个时候大家就会互相打气说没有关系，上帝在保护我们。那真正的开始变得比较紧张的时候呢，我觉得应该是2017年。那一年呢是宗教改革的500周年，对于我们改革中的信徒来说，这是一个比较纪念的活动，所以在那一年呢，我们其实有蛮多纪念活动的。其中一个呢，就是在香港有一个大型的聚会，然后在印尼雅加达有一个大型的聚会。其实那一年已经不是我第一次要筹备去香港或者是出国去参加什么样的活动了，但是那一年就是特别的不顺。先是有很多同工说他们被警察警告说不可以去香港，不可以出境。那另外呢，就是我们教会有一个弟兄啊，他在机场被警察抓回来，然后在派出所被拘留了1天1夜。那因为那个弟兄他没有家人在成都，我们牧师呢就去派出所询问他的情况。当时是跟警方之间
间发生了一点比较紧张的气息，因为警察是担心教会要聚众闹事，可是教会一直以来所希望的就是警察秉公执法。那在那个之后呢，这个弟兄他一直就是被骚扰，他租的房子那个房东呢也迫于警察的压力要他赶紧搬家离开。我对这个事情知道的比较清楚，是因为当时这个弟兄和我现在的先生当时的男朋友他们是合租关系，所以呢我就觉得这个事情好像离我比较近一点。那很快就到了2018年，2018年对成都也是很特别的一年，因为呢2008年的时候四川那边发生了一个大型的汶川地震，那2018年刚好是10周年，那我们将会有一个活动，就是我们要回到灾区去探访当时的灾民，去传福音。其实这是一个非常自然的事情嘛，但是在我们出行以前呢，我们的行踪就被警察知道了，他们就想方设法的想要把我们拦截下来。那在这个过程中呢，也是我个人第一次被抓进派出所。我真的觉得有些地方的警察真的非常的刁。怎么说呢？我记得当时呢，我们先到了第一站，然后我们去探访了一个在地震中高位截瘫的姐妹以后，我们就在医院下面、疗养院下面发一些福音单张。当时呢，就有几个穿制服的网格员，看起来非常年轻漂亮的女孩子，她们在街上巡逻，然后就用一种让人很不舒服的偷偷摸摸鬼鬼祟祟的眼神来打量我们。然后过了一会儿呢，他们的负责人就来了，是一个非常猥琐的中年油腻男人。那当时我们也不希望在第一站就发生什么意外跟冲突，我们就说好，那我们就前往下一站好了。可是在往下一站的过程中呢，我们其中一辆车子就被拦下来。那辆车子呢，基本上有我们团队中3/4的女生，而且有一个女生甚至是未成年人。那我就跟我老公说，我说我们先躲在别处，我们看一下他们是什么情况，我们不能把他们丢下来。那另外2辆车继续前行，这样我们分开行动。停车以后呢，我就脱掉了我们当时穿的统一的那个文化衫，跟那个弟兄说好，我们悄悄的装作路人走过去看一下情况。结果就被2个偷偷摸摸的网格员拦下来，说那2个人跟他们一伙的，大概是因为长得太漂亮了，所以一下子就被认出来。然后我们就跟那辆车的一共5个人加我们2个7个人，我们一起被带上了一个大型的面包车大巴士的那种警车，然后被带去了他们当地的派出所。去派出所之后呢，首先就是一一的搜身，女生裤子上的裤腰带都要被拿掉，然后警察就很凶，叫我面壁。其中我们有一个弟兄呢，他当时是很不舒服，想要去卫生间，然后警察非常大声的呵斥他。我当时觉得警察是不是快要打我们，但其实警察得知我们只是从成都来，路过这里，我们马上去往下一站，他也不想麻烦，就跟我们说他们要叫民宗局的来对我们进行批评，批评之后就放人，并且扣留了我们车上所有的一些单张跟东西。Anyway， 这一次呢，其实算是有惊无险，但是也让我学到了怎么去跟警察打交道。那在那个一路上呢，其实我们后来还碰到了很多次警察登记我们的身份证等等等等。然后到了2018年5月12号当天呢，当天我们其实是有一个大型的祷告会，但是很不巧，那天我是因为参加亲戚的婚礼，我就没有在成都。在祷告会之前，我其实就有接到警察的电话，告诉我不要去明天祷告会，否则你会被抓。不止我一个人，教会上百人都接到了同样的电话。果然呢，第二天就是一大堆警察等在教会楼下，去一个抓一个，去一个抓一个，包括跟着大人一起去的小孩子。警察会当着小孩子的面殴打他们的父母，侮辱他们的父母。就引用现在网络上很流行的一句话，叫做伤害性不大，但侮辱性极强。其实那一天呢，我们都觉得可能这一次我们就要失去教会了，但是很巧，第二天我们回到教会，门上有贴封条嘛，我忘记了是谁把封条撕掉，然后我们又进去。其实那一天主日的时候，我们都觉得有一种失而复得的感觉，因为你觉得你再也没有办法回到教会，可是你竟然大家又是有惊无险的又回来了。那就在和警察非常紧张的这种气氛中呢，时间就来到了12月份。其实在11月的时候呢，我在神学院上课的时候，有一个星期我们遇到了2次还是3次警察的突然袭击。这是跟以往类似可是又不一样的事情。类似是说，其
其实警察袭击对我们来说已经很常见了。那不一样呢，是因为没有这么频繁过，可是我们当时其实也没有太放在心上。时间呢，最后就来到2018年的12月9号，从那一天开始，听说是有一个从中央来的领导直接坐镇成都，同时对我们教会大约500人采取了一个大型的抓捕行动。这应该是近10年来发生的最恐怖的一次中国家庭教会的教案。那今天时间有限呢，我可能暂时不讲后面那一段，因为那一段真的大家听起来会觉得很魔幻，但是又是完全真实的发生在我身上的。如果你感兴趣的话，欢迎订阅我的频道，听我继续跟大家分享我在中国经历到的，以及我搜集到别人在中国经历到的这些内容，好吗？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